兄弟们都整错了，这根本不是视频的原音，嘎嘎真实。其实这是 AI 4D 配音，只要有段视频 ，AI 出来的音效能把专业录音棚给炸了。咱们直接看演示。第一步，点右下角方块按钮，第二个上传视频，告诉 AI 用文字描述出视频中的音效。第二步，把音效描述粘贴到中间的大方块，点右下角的设置调整创意之后，点生成。兄弟们看看4段嘎嘎真实的音效出来了，点一下试听。